张作霖在饭馆一品居遇上了蔡平本。这个蔡平本可不简单，您记住这个人，绰号叫蔡大胆，这胆子才大，旁人不敢干的事儿他敢干，旁人不敢说的话他敢说。您看张作霖那胆子就不小，他比起来比张作霖的胆子要大得多得多。到了后文书，张作霖统治东三省，这个蔡平本也跟着了不起了，曾经在陆军18师当过师长，官衔是中将啊，还曾经做过安徽省的军务帮办。在郭松龄反奉的战斗中，蔡平本死了，为这事张作霖3天没吃饭，哭得泪中带血，东三省将半旗向他举哀。这是后话，咱暂且不提。蔡大胆跟张作霖他爹是朋友，你看张作霖他爹不怎么样啊，交不少朋友，都是独友。他的原籍是昌图的人，那么指着什么活着呢？指着耍钱，走南闯北，反正别的坏事他不干。今儿个到了耿庄，巧遇张作霖。张作霖倒不认识他，但是脑袋上这道疤给作霖留下印象了。当初张作霖他爹领着他经常出入宝局赌场，也经常跟蔡平本见面，要不怎么能认出他来呢？蔡大胆一问，老疙瘩你上这来干什么？张作霖把实情告诉他了，我要管一档闲事。有个小子叫乔有泽，绰号乔瞎子，是个独行大盗。他妈这小子太不仗义了，霸占好朋友的妻子，今天在一品居要举行结婚典礼，人家男方要死要活，还撇下俩孩子，太可怜了。我为这事儿来的，我要狠狠教训教训这负心之人。那么这蔡大胆呢，也好管路见不平之事，把胸脯一拔，老疙瘩，对，天下人管天下事，怎么样？人手不够，我给你帮帮忙，妥了。两个人呢交头接耳，把计划就定好了。说话间1个小时还不快呢，这时间就到了，就听楼下喇叭也响，锣声也响，噼啪噼啪噼，叮啪噼啪噼啪叮啪，新郎新娘到，新人到喽！这楼下就一阵大乱了。张作霖和蔡平本就停止谈话。时间不大，就听见楼梯一响，有人把门开开，帘笼打起，先进了不少贺喜的，后面是新郎和新娘。张作霖闪目观瞧，就见这新郎官呢是个大块头，要长毛跟狗熊差不多少，左眼睛挺小，瞎么须的，怪不得叫乔瞎子。这脸上全是大疙瘩，能有40挂零的年纪，戴着缎子帽垫，红疙瘩，上面是马褂，底下是长袍，胸前还别着一朵大红花，十字披红，满脸是喜气洋洋，咧着大嘴，呲着大牙。在他的旁边是新娘，
那就是孙百丽的媳妇李桂金。一看这李桂金低着头，虽然穿着一身红，也带着红花，下边是百褶裙，但是满脸愁容啊。但也看得出这个女人有几分姿色，也有30来岁了。后面呢跟着不少人，有鼓掌的，有说笑话的，有撒纸花的。就到了一品居楼堂，有一个管事的正扎呼呢，新郎新娘这边请，把门关上，现在举行结婚典礼，请新郎新娘各就各位。张作霖一看时间差不多了，冲着蔡大胆一使眼色，蔡大胆把门就给堵了，拉把椅子往这一放，他站在椅子上边，他手里没家伙呀，就有一把大榔子，榔子就是大号的匕首，抻给拽出来了，全部学走，不许走！与此同时，张作霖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拽出泥的根，就跳到乔匣子的身后，把枪嘴子一顺顶在他腰眼上了。别动，把手举起来啊！乔有泽就一愣啊，他妈这种事儿做梦也没想到。一开始他还以为有人跟他闹着玩呢，等回头一看，有一个人虎着脸，小个不高，俩眼倍儿亮，手里拿的是真家伙，他就知道事情不妙。但这小子也是土匪出身，挺横，还有点不服气呢。那意思你干什么？你胆子也太大了，光天化日，乾坤朗朗，这么多人，你还敢行凶吗？他这心里的话呀还没等说，但是面部表情已经带出来了。张作霖是干什么的？眼着毛都是空的，一看就明白。张作霖把枪一顺，拿这枪把子照他脖子后背，啪啪啪啪啪，就戳了这么5、6下。人是肉的，那枪把是铁的，那砸上受得了。把乔匣子疼的，哎呀哎呀哎呀！别打了，别打，手举起来，哎，规规矩矩把2只手举过头顶。全楼的人先是一乱，后来唰全静下来了。为什么？都傻了，谁也没经过这个场面。张作霖一手拎着乔匣子的脖领子，一只手提着枪，对大伙讲：乡亲们，大家不要怕，跟你们各位毫无关系。今天我来是要惩治这个乔有泽、乔家子，一不抢，二不夺，一不为金，二不为银，就是为了出这口气。大概你们有人知道他是个什么人？这个乔匣子无恶不作，是无所不为，横行乡里，霸道的邪乎。这个咱都不说，他交了个好朋友叫孙百丽，是东耿庄的，有认识的没有？这个新娘就是孙百丽的媳妇，叫李桂金，她是有夫之妇，还有俩孩子，一个叫大祥子，一个叫二祥子，一家4口美满的生活呀。这个乔匣子插了一脚，仗着他手中有冒烟的家伙，
不顾朋友的义气，钻人家好朋友妻子的被窝，最后把人家老婆给霸占了。你们可知道，他这举行结婚典礼，人家男方带俩孩子痛不欲生，都要抹脖子了。他干的这叫什么缺德事儿？他还够两撇吗？咱们社会上的人有这么一句话：宁穿朋友衣，不沾朋友妻。说句难听的话，哥俩有交情，就逛妓院也不能票一个人。哎，这小子丧心病狂，猪狗都不如啊！他能干出这种事情来，他还属于好人吗？谁敢沾他的边儿？我是受朋友之托，拔刀相助，管这种不平之事，故此今天大闹喜堂，来找他算账，与你们大家毫无关系。可有一样，你们哪一个要想冒坏，到官府去禀报，或者勾引打手，可就休怪我不客气。也许有人问，你是什么人呢？我毫不隐瞒，我是青马坎三界沟的。你们听说有个杜立山吗？我们是一伙儿，我报字儿爱谁谁。张作霖也真能唬啊！这些人一听，妈呀，青马坎三界沟的活阎王杜立山的人，谁敢惹呀？有的都尿裤子了。楼上鸦雀无声。张作霖说完了，把枪嘴子对准了乔瞎子。你说怎么办吧？乔瞎子的脸面似土灰，浑身上下起鸡皮疙瘩，心说来者不善，善者不来啊！今天我结婚，家伙没在身边带着，给我这亏吃的这个爆！既然这人叫爱谁谁，又是青马坎三界沟来的，就不能是一个人两个人，说不定一品居饭馆里里外外有多少人呢？好汉可不吃眼前亏呀！乔瞎子想到这，哐突给张作霖跪下了。好汉爷爷，好汉爷爷高抬贵手，是我一时糊涂，办了这种缺德的事情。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，我该死，我该死啊！啪啪啪啪，自己撤自己的嘴巴。哎，这家挺能聊啊！好汉爷爷，只要高抬贵手饶我不死，下不为例，我再也不干这种缺德的事儿。你饶了我吧，你高抬贵手，我求求您了。李桂金在旁边也哭上了。本来李桂金呢不是那个下贱的女人，这是实出无奈呀，让人拿枪管给逼来的。尤其跟孙百丽夫唱妇随，两个人感情甚好，还有俩孩子，他能办这种事儿吗？这是迫不得已。听完了张作霖这番话，他又感动又羞愧，因此坐在楼板上呜呜直哭。张作霖本来想打死这乔瞎子，没想到这小子嘴还真挺甜，痛哭流涕。张作霖把他拎起来，起来！妈巴子，你瞅你那个熊样！我知道你跟我演戏，这叫好汉不吃眼前亏。等将来你再报复，对不对？不，吓死我也不敢。我敢惹青马坎的人吗？借给我个胆子，我也不敢干这种事儿。但愿你口心如一。摆在你面前两条道，一条是死路，我二拇手指头一扣扳机，把你的天灵盖打碎。
另外一条路是生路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想活，我不想死。好汉爷爷指一条明路，叫我怎么干都行。好，要这么说还可以。现在这婚事别办了，你把人家的媳妇儿给送回家去，负荆请罪，我跟着你去。到那块儿哀求的人家丈夫消了气儿了，一笔勾销没有话说。人家丈夫要不答应，我也不能答应。你能办得到吗？能啊，现在就办。这乔有泽还真有两下子，把缎子帽垫甩掉，狮子皮红甩掉，然后冲着楼上的人一抱拳：各位三老四少，我不是人呐，方才这位好汉爷爷说的一点都不假，我这半辈子没他妈干好事，是死有余辜，千刀万剐，车压马踩，雷劈，是什么罪都够了。蒙这位好汉爷爷指点迷途，猛击一掌，我才知道我是怎么回事。从今之后，我要重做新人，我要洗心革面，望大家呀注意监督着我。我现在呢就要有实际的表现。回过头去，冲李桂金深施一礼：大嫂，嫂子，怪我不是人。大嫂，你消下气儿吧，我把您送回家去，招进一家人团聚。嫂子，您把衣裳换一换，咱现在就起身。哎，老乡亲往左右一闪，张作霖压着乔瞎子，带着李桂金从一品居楼上下来了。这帮人都没敢动啊。蔡大胆拿着大榔子在门口看着，那两只眼睛贼溜溜的放光，看谁冒坏。其实这帮人没一个有这么大胆子的，连楼都没敢下呀，都做了一团。张作霖、蔡平稳压着乔有泽，带着李桂金离开了一品居，去找孙百丽。上文书咱说了，孙百丽在家听信呢。听外头有脚步的声音，孙百丽把眼泪擦了一擦，开门一看，哟，恩人回来了。再往后一看，媳妇回来了，真是喜出望外呀！恩公，您回来了啊？回来了，是这么回事。回头你看看这是谁？乔瞎子，你他妈不是人呢！你不是人呢！孙百丽过来，命吧，还揍了几巴掌。乔瞎子没敢还手，就低着头伸着脖等着挨揍。张作霖一摆手：算了。虽然他作恶多端，但今儿个还不错，给了我面子了，也承认错了。不管是真的是假的吧，总而言之，把你老婆给你送回来了。其实这个事儿你也有责任，你这个人贪图眼前的便宜，不计后果呀。你就知道乔有泽是朋友，把他让到家里头，你就让这么一个人在这住，他是个什么人你都不知道。你这是酒肉的朋友，要没你的勾引，你们家还不至于出这个事儿。今后交朋友你可把眼睁开呀，样样事事是多加检点，你明白吗？恩公，您说的太对了。方才没事，我翻来覆去想这件事，我是罪魁祸首啊！我的确贪图了小便宜，引出这么多麻烦，好悬没把我的家给败了。这么想就对了。可有一样事啊，这事不怪你媳妇，今后你们夫妻还要和美相处，不要计较此事。再为这个事发生口角，那可就不可收拾了。不能！大祥子、二祥子一看他妈回来了，自然是高兴，一家人抱头痛哭。张作霖安排好了，回头问乔有泽：“你还有什么说的吗？”没有。
好汉爷爷，那您放我走吗？可以，你可记住啊，我报号爱谁谁，我这个人来无踪去无影，你别认为我转身走了你要报复，过2天我还回来，我要发现孙百丽他们家有了事儿，我还得找你算账，我杀你个2罪归一！不敢，吓死也不敢呐！你起个誓，哎，我要是报复，老天爷不容啊，雷劈电击，哎，什么报应我都摊上。好了，我饶你这一回，滚！哎，滚！这小子抱头鼠窜逃回家去。那么说以后他报复吗？没有，他不敢。一提3界沟青马砍的，他都酥着骨头了。可这小子回去之后，收拾行李，跑到江北去了，连在耿庄子住的勇气都没了。他挖杜立山来找他算账了。哎，张作霖呢，就算做了这么一件好事。孙百丽一家是千恩万谢。张作霖临走的时候，千叮咛万嘱咐，然后这才告辞。蔡平本一挑大拇指，高老疙瘩，哎呀，3日不见是刮目相待呀！哈哈，你爹可白给，真是青出于蓝胜于蓝呐！老子英雄而好汉。我孩子，你今后怎么个打算？张作霖笑了一下，这很难说呀。人这一生道路曲折，你想奔东，也许他拐到西边去了；你想撵狗，也许打了鸡了。反正胡了八粗的就这么混的。我您能不能请到我家？不，改日，今儿个算咱爷俩有缘在此相遇，往后我一定登门去看你。张作霖把地点告诉他了，爷俩告辞。可这蔡平本自从离开张作霖之后，到了辽西，后来辗转又到了辽阳，投靠了巨匪冯林阁，在冯林阁手下当大炮手卫队长。到了后文书，冯林阁要害张作霖，巧遇蔡大胆儿，蔡大胆儿是放了张作霖，跟他一块儿逃走。咱暂且不提。张作霖把这些事儿全都办完了，上马别着枪，这才回到小黑山2个沟。到了家呀，张作霖长出了一口气，回忆遇见这些事儿，简直是做了一场梦啊！张作霖心说，我不是成了小说里边那些人了吗？好嘛，这样编一套书还挺吸引人的呢，终生难忘啊！从马上跳下来进屋了，他娘啊3天没睡好觉了。儿子一去不回头，眼看出了正月了，他也没回来，能不担心吗？天天呢叫这吴老二4外去找去，打听亲戚朋友，一点消息都没有。张作霖的好朋友邢立平，未来的姐夫王大发，全都4外打听去了。这家简直都过不了了。哎，张作霖回来了，先给娘见了礼，又见过后老。这个消息传出，邢立平一家子蓝宝都来了，王大发也来了，团团围住。老疙瘩，你哪儿去了？老疙瘩，你这一竿子就没眼儿，哎，急死人了！各位，我这不回来了吗？你看我这不挺好吗？邢立平一看，哎，我说你这人梢可不算皮子的，一看挺好，翻里微丑，狐狸亲犬的，那值钱呢。我老疙瘩，你可真有2下子。
外边还有一匹高头大马，自然大家感到惊奇。他娘不放心，一问张作霖的经过，张作霖把到青马坎三界沟见着杜老判、杜立三各位英雄好汉说人情的事讲一遍。他那后老乐了，老疙瘩，你没有回来的时候，消息就传到咱们家了。头10天，人家万隆烧锅营口盐务局的送了不少的礼物啊，对你感谢的无可无不可。人家还说过个3天5日前来看你。张作霖以为这什么事也不会有了，哪知道一波不平，是一波又起。